请观赏《误我青春20年》。你是来创啥？这病院啊，我来看朋友干命。那个他妈假啊？差不多。我看的朋友唔是你呢。我拄则听吴经理讲，你要出院哦，恭喜哦！我看你是来恭喜讲我的查某囝为陪我离家出走对。人哦看较开咧啦，若该当你的伊会倒转来，免烦恼啦。OK。免吵我啦！非但也无人爱我，也无人关心我，嘛无人会当互我依靠的。有啊，你即嘛是咧为你的行为付出代价，你知影？我付出代价，对啊，爱付出代价人应该是你呢。对。假使若毋是你牵成，我嘛袂有这种怨恨的心肝啊。无毋对，但是我代价已经付出啦，搁再，我甲你讲啦，讲较济也无路用啦。咱心肝底若有恨哦，一定爱消失啦。若无消失哦，一世人讲这话也是无路用啦。我来走。阿伯，我就知你来遮看病。人伊讲伊毋是来看我的啦。管啦，这阵若去台北哦，主文啊，甲我找回来咧。好啦，一定甲你找着。哦，对啊，主文住伫咧好朋友姊用遐咧，地址有查无？有啊，拢查。哦。我到位，才搁打电话互你。这地小姐来哦。还会去送药呀。好啦。较谢你啊。我来送哈。好。我听讲你要出院啊，恭喜你哦。阿官，感谢你，伫我住院这段时间，互你做照顾。无啦，这拢是应该，你莫安尼讲啦。佮甲讲我也无来看你，阿伯嘛袂放心啊。莫阁讲起伊啊。阿姆，其实阿伯拢一直足关心你的病，伊常常拢偷偷走来看你，佮惊人知影。人伊讲伊是来看伊的朋友，毋是来看我。阿伯无安尼讲，你是要叫伊安怎讲呢？你嘛知影伊足固执的啊。啥是逐工来看我？毋是逐工，是逐暝。伊一人徛咧门外，偷偷咧看你。我嘛要拄过伊几啊摆，要毋过伊拢袂晓我讲。我感觉爱一个人足无容易，嘛足辛苦。是足不容易，是足辛苦。当啊，亲像我甲楚文，我一定相爱，也毋过也清白。即摆总算是想开啊，伊嘛答应阮两个人结婚。我问遮侪年，总算是听到伊讲，你要爱，我拢会予你，包括楚文。我从来毋遐尼感动过。拢几十年啊，就咱春熙姐嘛讲的，你嘛拢老啊，莫阁为过去的代志，伫咧伤害恁家己嘛。你万要想想，因为伊是你亲手抚养大汉的啊，伊会为着你的原谅，甲为你为伊付出的爱，感激你一世人的。对。
是啦。我听你的话，我会慢慢去改变我本来的想法。来，总经理，出年的手续拢甲你办好势。啊，阿官，来看总经理。嘿啊，我来台北顺路来看卖。哦。啊，王经理，等下你就载阿官斗阵去台北，顺续带阿官去住咱兜。好。唔免啦，唔免啦，我台北有一个朋友叫郑玉平，伊叫我去台北，才去遐找伊啦。郑玉平？是啦，迄个就是志强集团的总裁啊，郑小姐啊。王玉清，遐姐夫就是拢伊行的啊。总经理，你袂记啊？你嘛甲伊见过几啊摆面啊？若是安尼是，你欢喜住什么人兜，就去住什么人兜。刚才是，我迄朋友卡叔若去应征，一切真麻烦你。谢谢。妈，我来上班啊。玉萍，你小等者，妈有话想要问你。你甲这个王先生好亲像。妈，我真介意的。老实讲，我已经爱着伊。查某囡仔，你当做讲妈妈看袂出来心，啊若无，你还遮尔啊着急，阿官要紧甲找头路。也毋过，我在一生当中也毋捌真心去爱过一个查甫人，算开是头一个。你家己我欢喜着啊！我有向小芬探听过。不过，我认为这个人甲你并无适合。那呢？什么款的人才会适合我？玉萍，就是因为伊捌行过歹路，做过流氓，所以讲我袂配去。妈，请你毋通有这款观念。我爱，啥人都无度阻止我，啥人都无度为我遮将抢走。玉萍，玉萍，妈也是爱你，搁加考虑一下。就算我爱毋着，嘛是我家己选择的。妈，你免替我烦恼。玉萍。对，我来小法来看这查甫囡仔，到底是生做什么款？啊，你起来啊！来，你来遮坐，我有话想要问你。莫讲阮家代志好，我是咧想讲，我来恁家嘛叫了这尔济工啊，我真感激讲第小姐会救我。我咧想讲，我应该过世啊。你要去倒位？回头我袂去自杀啦。你甲你的妈妈，你若搁讲我妈妈代志好？我是看你昨暗啉到遐尔酒醉倒转来，啊，家己咧话讲，我讨厌阮妈妈，要买阮妈妈逼我，你妈妈是逼你什么代志？郑玉萍郑小姐是毋是住咧遮？是咧，伊是住伫遮，请问你是？我叫阿娟啊，拄大宝来。原来你就是阿娟哦。玉萍定定提起你，互你真多谢。迄天哦，玉萍又叫蛇咬着，若毋是你赶紧甲送去病院哦，恐惊咯。这拢是应该啦，无算啥物。啊，来，进来较济。真通你讲你有来台北，啉茶。谢谢你。啊，郑小姐伊。啊，
伊拄仔才去公司尔。无安尼啦，我先来去一个志愿所内头找一个朋友，看是暗时还是明仔载，我才过来。敢食啥遮急心？嗯，无嘛好，我再甲玉萍讲，你已经有来啊。多谢你啊。对啦，这是王海清王阿伯刚刚叫我摕来要送给地小姐的土产。敢真是伊？你咧讲啥？无啦，多谢吼。完了，我先来去啊。好好。清楚袂用的。请问，你是？我叫阿关啦，是主文的朋友。哦，阿关哦，来，进来坐，请坐。我是来坐主文的啦。主文即摆等伊吼，有订来写配互你，你嘛有回批啊，所以我猜你才会自死啦。来，这样子。多谢。阿英姐啊，主文转去了后，电来甲我讲起你啦，讲也毋是你甲苦劝吼，伊嘛袂介意我自身多亲做人，所以伊的心内拢足感激你的。大主文本来心肝就袂歹啊，若毋是讲因老爸，即个哦，就是因爸爸叫我来找转去的。哦，你要甲主强结婚啊？哦，是的啦，恁的代志吼是阿文甲我讲的啦。无啦，阿真袂想通啊！伊这叫我来找主文转去的意思，就是答应阮两个人结婚啊啦。你敢知影主文哦，最近交着一支七啦，哎呦，可做的呢，佮生了袂歹哦。阿英姐，你是安怎？无啦，无安怎？阿青伯吼答应恁两个婚事，足无简单的啦。是啊，我甲主文拢往忙足久的啊，总是想阮等着即天啊。是啊，主文啊吼，若知影即件代志一定会足欢喜的。毋过，要毋过安怎？主文无住伫遮啦，伊家己另外有细厝呢。无要紧啦，我会使来找伊啊。我无留伊的住址，毋知伊睡伫什么所在。前几工啊吼，阮囝破病，若毋是主文送钱来吼，我看阮囝即声性命就休去啊。无安尼啦，我想吼，主文这两工可能会过来阮兜，你看看在阮兜等好无？那呢，就叫了你安尼。我怎样想，拢想无。主文，我爱介绍迄间公司，你毋通袂记去应征哦。知啦。较欢喜咧嘛，呀，来头前看觅。真够算咧，你我赶一个。当前阮的错误，耽误阮一生青春。我若我一改改出来哦，拢算甲足欢喜的。好啊，时间无差，咱好转来啊。伊就还袂转来咧，无伊若是转来，我才喂，你请吃饭咧，伊转来啊？玉萍，阿关小姐敲来电话。喂，阿关啊，想袂到伊真是来台北佚佗呢。我毋是来佚佗啦，我是来找人的。找人？哦，你
男朋友着？是啊，我若找着了后，我就要转去。你还真袂答应结婚啊？安尼哦，希望你紧找着，啊嘛好介绍我互伊熟识。好啊，对啦，你伫咧倒位？我去接你。唔免啦，我明仔载才来找你啦。下暗啦，我才招我男朋友出来，咱斗阵食饭。是你的未婚夫？啊，未婚夫啊，已经煞。我甲你讲哦，我即马佫熟识着一个我真心爱的查甫。见面我才详细甲你讲啦。那你恭喜你呢？多谢。安尼我甲招出来，咱暗时做伙食饭啊。杨哥。啊，你若毋出来，就是看我袂起。安尼啦，5点我打电话互你。好啊。啊，你甲我讲你的电话。几号？771。好，好，哎，再见。教授啊，教授。阿文。你去啥？阿文，哪管吼特别对床骹来遮找。阿英啊，阿英啊，嘿，阿主任，啊你唔知哦，我叫的是你甲恁七个出去咧。就拖头，我讲的是啥？是阿管哦，阿管啦，嘿，阿管啦。对床骹来，是阿文你讲迄个朋友啦。好，好。你吼，甲来边看阮囝吼。恁囝？hen啦，啊煞毋知影。啊，阮妈妈讲吼，打电话有代志啦，行，你看我来，行，啦。主任，阿伯，是咪到你会来？我早就想要来啊，只是厝拢有代志，走袂开啊。安那烦啊？真好啊，只是身体有淡薄仔无爽快，伊叫我来接你转去。我有甲你讲过，我若离开厝，我就袂遐紧搁倒转去。主任，你了解我，你无应该来。毋是我要来，是你爸爸叫我来找你转去的啊。你走了后，伊嘛就后悔的。后悔？我阿爸是一个会后悔人。人总是有发觉家己做毋对代志的时阵啊。伊伫咧改变伊家己，伊嘛知影亏欠你啊。伊无亏欠我，因为伊请用我。主任，你莫甲为过去的代志咧混你好无？我无啊，因为伊是我的老朋友。你走了后，有这些代志拢改变。我知，你甲朱强结婚啊？无，我无甲朱强结婚。我怎样想，拢想。你走了后，有这些代志拢改变。我知，你甲朱强结婚啊？无，我无甲朱强结婚。因为你爸爸总算是知影，朱强无法度亲像伊当初伤害白如卿安尼伤害秀秀，所以才无逼我甲朱强结婚。都是白如卿伊无答应，你秀秀一定要甲朱强分开。秀秀嘛因为伤心，所以离开朱家，到即摆下落不明。秀秀即摆下落不明。白如卿嘛因为伤心，破病住来病院。我嘛去看过伊几啊摆，为了一段往来，伤害秀秀。主任，虽然你爸爸知影，伊袂用阁伤害咱两个，伊知咱袂结婚啊。我阿爸答应咱结婚。我知你甲我同款，一定足欢喜。搁较哪讲，咱拢等遮济年，总算互咱等到一天，敢是？主任，我知影你甲我同款，一定拢足感动。咱的爱，恁爸爸总算是要互咱啊。这几年来，咱拢为着钱，为着爱咧艰苦。以后咱来结婚，咱会当倒来牧场，饲牛，幸幸福福过日子。
足久啊，要等足久啊，就当亲像你讲的，咱一世人拢袂够分开啊。白龙姐，我袂当甲阿官讲到教育平的代志，伊对庄脚走来找我袂当互失望等伊。你甲我倒来去，咱倒来去好无？白龙姐，主文，我未找着我的老母的，我怎也袂当等伊。主文，像你妈妈的代志，以后再搁讲嘛。你妈妈嘛最希望你转去的啊，伊讲你是伊的囝，即马人嘛伫咧破病，敢讲伊一定来救你，你才要转去是？你莫为难我嘛！我袂为难你啦，我嘛袂逼你。你考虑看觅，我愿意等你到明仔。主文，主文。咱现在已经是过去式，为什么？